帮助，我的心神怀于天主，我的救主，因为他追不了他的玫瑰，今后万世万代都要称我有福。应全的恩泽在我身上，吸引了大师，他的名字是圣地，他的仁慈世世代代与无穷世，赐予敬畏他的人。他伸出了手臂施展大能，驱散那些心高气傲的人，他从高座上推下权势者，却举扬了卑微贫困的人。他曾是饥饿者，抱箱没物，但是那富有者拱手而去。他曾回忆起自己的仁慈，付出了他的不仁以色列，正如他向我们的祖先所说过的恩句，是恩与亚伯拉罕和他的子孙直到永远。